坏娘们儿。说那个沙发挺好的。走，哪个 ？Crazy。Crazy。哪个耶？这个吗？它感觉座没那么舒服。它有点低吧？一般。不适合喝酒呢。我感觉有点矮。哦，不要招待小朋友。这沙发矮，你帮我拿一下行吗？对，我连的热点，手机放我屁兜里好了。来，给换个带尾巴的。你订的那沙发多少钱？不用那边有。我没躺，我坐着。你懂个屁啊！这他妈是纯情小兔，这个发型叫纯情小兔，懂不懂？行了吧，想睡了。还蛮舒服的，其实。这沙发得多少钱？妈呀！这个比我买的贵。也太贵了吧！啊，被封了，怎样？纯情小兔那天小擦了一手，直播间擦封了7天，怎么了？大号封到31号下午就可以播赛前。老还是爱你。太狠了，要到31号下午。浅擦了一下，抖音没扛住，被我擦爆了。浅擦了一下，我躺着我快睡着了都。走，这个真的挺适合的。这个还可以。太贵了，没必要。这个是我那个价格2倍呢。那没变，你订的那个也是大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然后也带一个这个就会小会飞。那可以，那可以。这个。王耿今天来买家具，他搬新家了。妈的，王耿挣钱了，换新房子了。他骗我搬到跟他家住的一样的地方，完事他搬走了，他我们邻居。这个感觉也挺嘚儿。信号不稳定很正常呀，朋友们。有的可以放弃，不停的放，人太多了。哦。来看吗？你爱这样。拉倒吧，在宜家。个盘的，也太小了吧！发型很年轻吧？哼，那是，那是。我到时候可以买个单人的那种放在旁边，对吧？谁来了可以坐那儿，就买的那种单人。我买了一个椅子。上次嘴大带我们就试了个椅子，特别舒服，多少钱来着？10几万。10几万。嗯，老得劲儿了。今天公会赛不打了，我轮空直接晋级了，兄弟们，1分钱不让我挣啊！宜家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啊？我真的不明白。本来号被封了，大家刷礼物都找不到我，好不容易说打个公会战挣点钱，结果公会战轮空了，又他妈晋级了。然后今天在家卷了这个发型，又卷了个傻屌头，气死我了！3连暴击。我也不明白，他睡觉在一个，咱
应该在一个密闭的场所嘛，那宜家又是开放式的，而且人来人往的，怎么睡着的？那估计头一天喝醉了。大号等到31号解封，哼哼，马过。31号。这边感觉都不是卧室的东西。你不是都全看好了吗？我看好了呀，对，我们就找到那个货，就是没找到嘛。他这都是，哎呦我操，冻死了！找到那个货，电视柜儿什么的。然后让人家给我。哎，那个呢？宜家也有便宜的，也有贵的。我可以在这里面选一个不到100块的东西，然后送给王狗当他的温锅，就给他温锅。他想说你选一个我送你，你要送他。你送我能选100以上，那不可能。你要送我个100以下的东西。随便挑一个。我说的时候你还没说100以下。什么垃圾篓啊什么的都可以。赛特也搬家了，卢卡 KS 也搬家了，也可以给他们送的。这个蛮大的其实，你放得下吗？1.6米乘80放得下。我觉得这个还。但这个太贵了，这个在淘宝上300就能买啊。送他一把干花。大家都搬北京了。都搬北京是因为大师赛在北京，现在不只有大师赛，还有小师赛，还有宝宝赛。北京的活儿多呀，兄弟们。哪里？我说你。全毛来回跑。约。嗨，我也转得很勉强，我他妈也有点晕了。没看我正着转了一圈，倒着转了一圈。1.4米的这个好像有点小，王哥。还是要1.6米的是吗？我也觉得。你问服务员这一款有没有1.6米的尺寸？可以。这个不。我感觉应该没有，因为它定价是定死。没事，我们拍下来了，一会儿拿出来。那这个是不是1.6米的？王哥要买桌子，卢卡斯就是很高呀。王哥，这个是1.6米的，但是它比它贵。20公分会贵这么多吗？它都快贵一半了。啊？为什么？那个不599吗？那个399，哦，599。599。可以给他买个火锅的锅没问题。那边有几个便宜的，王哥，去看看那便宜。看到我要买的在哪里？哦。王哥以前当过性感小厨娘，不知道他做饭怎么样，没吃过呢。是他吗？好像是他。有这么多层吗？我看一眼啊。没事，我看一下我小红书。你要这么多层干嘛？有人说在这看我。这个无所谓。升降桌，这太小了，大妹。我也很想买家具装饰一下家里房，但那房子是租的，就不想搞。是这个，你看，这个阿莱斯五斗柜，左边桌子下面这个，那是它，但是它这5个大小不一样，你看到的哈。对，就是设计成这样。就是的。找服务员。它这有那个标吗？它这个没有。有吧？它只有这个标，它没有上面的标。899的没有小的标。找服务员。豆豆哪里？
又点了一个痣吗？这儿有一个痘痘，嗯。有的时候光不好脸上的粉刺就是能看到。拍一下，我来。拍一下，卢卡斯给你拍。好，拍一下。这里，我还是开了美颜的。对吧？我觉得要角轮，反而它会滑走。是，我不需要角轮，它角轮是单独的59，不要角轮是440。可以 ，very good。为什么宜家可以有这么多人啊？宜家一直很多人，宜家是便宜吗？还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啥都有是吗？啥都有。宜家不是只卖家具吗？没有啊，小东西啊，很多家里的小东西啊什么的。眼线和假睫毛，不吃吧？我今天画了一个飞飞眼线，看到没有？飞飞。我皮肤不算是特别好的，但是就还行吧。我妈，你想我每天都化妆，化了5年了，这样都不错的。我到岁数了，你不能要求我是18岁的脸对呀、蛋。确实水姨了吧都。哼。到岁数的水姨。哼。王耿，那个桌，那个玩偶，这个地球上第一个没用的东西就是玩偶，第二个没用的东西就是签名照。这就是签名照，要。签名照就是屁用没有，签名照能干嘛？什么都干不了，而且签名照就是回来看看就丢在那儿了。签名照和玩偶都没有，它这上面也有抖啊，跟那一样的。我也追过星，我也要个签名照。我当时那个签名照上，我把那个签名照上面贴了一层那个透明胶。宽的透明胶带给它糊住了，哇他妈天天拿着往脸上猛蹭，天天蹭，天天蹭，蹭到现在还是脱坑呢。你喜欢丑东西，那你看我，你说你喜欢丑东西，你什么意思？应该不是我理解的那个意思。这不是吧？这好像是我家那个。恰，你家还有桌子？我家有，跟大理一起逛的。牛逼！上一次买的。确实挺丑的，那熊猫哪有这么长的腿啊？哎，反水，呀，它这个不是买桌子，它这个是买一个这个板，然后放在那个上面，再加2个腿儿。我操，那可以啊！对啊，所以我现在在想，我这个板儿是买多？买电脑桌。不是，这个是那个哪？这个是梳妆台。梳妆台买这个大的就行了吧？买1.2米的就行了吧？这个是1.4米的是吧？对。1.4米的是大了点儿。是吧？我觉得1.2米就。我也觉得1.2米就可以了。1.2米，然后放到那儿，1.2米已经蛮长的了。谢谢呆呆的其实这个都够梳妆台。你可以去看一个1.2米的桌子，看一下它有多大，对不对？这样不就知道了吗？这是多大？这就是1.2米的。这梳妆台够吧？你觉得可以吗？这不就是那一套吗？那我直接买这个。你就买这个就可以了。啊？哦，那我直接把这个拍下来。其实我也狗屁不懂，王耿说买啥我就说好，让他买就行了。就是这个呀。就是我看看那个图，但感觉柜子在外面，哦，在里面，那就是它。就买它就好。就买它就行了。然后我们再去找个这个柜子，找个3个隔板梳妆。大大的捏捏。那我们这个服务员说的。他们为什么都不找服务员？你看到服务员。你还说服务员他不就过来了？我全选完，然后找一个服务员，让他在电脑上帮我操作，明天一下全给我送过去。你拍下来 ，OK，come on。那宜家还那么多人，一点都不好，而且吃饭还要自己端盘子。我他妈在家吃饭我都不端盘子，我他妈在宜家吃饭还端盘子，生气。哎，其实我觉得深圳电脑桌挺好的，就是太贵了。我刚才也蛮心动的。真的就是太贵了。咱们能不能自己从网上订做？啊，我们3楼。3楼，那我们在3楼看直播呢。
这个升降桌大概5000块。真的好适合直播啊！升降桌直播，其实咱们真的会升降它吗？你可以根据你的座椅去调光。但是有点贵，我觉得没必要买这么贵。可是网上买的有可能会有甲醛。可是你升降有什么用啊？其实升降没用，就是找个没有升降的。我站起来，我都是站起来出去上厕所，我还要把桌子升起来。不是啊，你站有时候坐累了。哎，这个是1.4米乘80，拍一下。它长得很不像电脑桌。对啊，我电脑都没用过呢，我操！哎，这个我够哎，我觉得我买1.4米的吧，我觉得这桌子蛮好。这是1.4米的。对，1.4米乘80。我觉得不够，王哥。这还不够吗？它只是深，它不够长。你2个分屏加打光灯，就一定要买1.6米的。建议。这是多大？这有1.6米的。我跟他说话，我真费劲。王耿，这有一个便宜的升降桌。这还不如买那个呢。那个有1.6米的。哦，对，是的。那如果最后没看到，我们就买那个。买哪个？买那个。就买那个，挑个1.6米的。可以。那个呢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便宜。这个比那个贵，这1000多。这不是200多吗？1299。Sorry。其实看到现在那个是最便宜的。这个就是电脑桌，你看它旁边2个挂钩，让你用来挂东西，挂垃圾袋啊啥玩意儿的。我觉得这个不错，拍给大家看。这么多人拍照也太害羞了吧！小时赛开始了没？反正这里边椅子都可以移，表哥能不能推着我走？走不动。可以。我应该去申请一个轮椅。前进。说你是那个。来，走，前进。嘟嘟嘟嘟嘟。直接前进。上车了。应该不会，他这椅子也挺多的。好了，回去了。不要往整。出货了。前面感觉没什么桌子了，都是椅子。就看一下那个斗柜，那斗柜我怎么没找到？哎，好像是。什么叫斗柜？就是双。啊？走去跟他一起看吧。什么叫斗柜啊，兄弟们？哈，是杀妻。会在哪个夜晚里坐着太厉害？宜家的椅子坐着还挺舒服的。是这个斗柜吗？好像不是这个。太贵了吧？不是这个柜子，那个柜子叫什么？我看叫马克姆6斗柜。宜家的柜子要注意安装。我找师傅上门安装。他找师傅上门安装。马克姆6斗柜。马克姆6斗柜。是米克还是马克？就那看马克。哦，马克，什么？马克姆6斗柜。马克姆6斗柜。马克姆6斗柜。这4个字怎么放到一起的？你问服务员，我刚才看见一个，看那个服务员。马克姆6斗柜。马克姆6是什么意思？它牌子叫马克姆6。女的逛街不是有意思，我跟你说，女的逛街就他妈纯浪费钱，会买一堆屁用没有的玩意儿回家。是吗？也有可能吧，那你们说的也有可能吧。马克姆6斗柜听起来就很情色，好像什么抖 M 柜什么乱七八糟。
哦，那我就听懂了。它叫六斗柜，因为它有6个抽屉，对不对？小郭来了。波波是假的。 ，Hello。王哥去找马克姆6斗柜去了，你怎么没开播啊？没有人太多，我也找不着。这是什么拍立得吗？嗯。专业。给你们看会儿小郭吧。哎，我这头发，别说头发的事儿啊。我本来是穿别的衣服，结果被我整脏了，然后我就没办法，就把头发给扎起来了。这个也不搭呀。你把衣服整脏了，跟把头发整……不是，是那个。你头发不能放下吗？是啊，一开始放下来的。你觉得放下不搭是吗？我觉得放下拍照片好看。衣服整脏了。还要买啥呀？买马克姆6斗柜，买柜子、桌子。还干啥？他刚订桌子、柜子就是那。马克姆6斗柜，马尔姆，去他妈的，反正就那逼柜子。小郭尊的很可爱。我等王哥把东西买完，我就下播了，我们出去拍照片了。带了。横就没必要了，我看这字我有点烦啊。大师赛所有的女嘉宾都是冷白皮，你看小郭，你看王哥，你看圈圈，看徐姐，她们都是冷白皮，只有我不是冷白皮。对对对，我以前分不清3个字的，我都分不清。大家都是冷白皮，只有我是黄皮。我们那年录 God Live， 除了球大以外，我是全场最黑的，所有的主播都比我白，因为主播都不怎么出门嘛，大家都比我白，我最黑了。球大现在也又黑了，比之前还黑。受到了婚姻的沧桑，强壮如球大这样的汉子，也要给女儿洗屁股，也要给她换尿布。我是坏主播，但是我是不是晒的黑？我他妈也是天生的黄皮儿。大师赛，男人不狼人杀，男人最好的医美。火焰老师都能跟女粉有一腿，真的。打哈欠会传染的。主播白是因为主播都不怎么出门，尊的很尊君啊。这个，就这个。球大本来就很 man 啊。不是我往外抖了，我说的都是大家知道的事，你们不知道的事我从来不说。我直播断片100次，我都没有说过任何你们不知道的事。那天球大来，我见到他了，他戴着口罩，生怕我们这帮逼把他给传染病毒了。他口罩都没摘，因为球大也不抽烟嘛，他一直戴着口罩在跟大家聊天。他可能害怕我们身体不好。生球大的气了，他看他都没有夸，哎呀，反水多漂亮了，怎么都没夸我。环环，我求求他了。球大也不怎么抽烟的，他就是不抽烟嘛。
小时才有 BB 吗？球大帅，歪哥长得太奶了，球大长得很 man， 就是球大做你老公，你跟他出门，跟谁都不用，就是受欺负了都不用忍着，球大会一拳把他们通通解决。这个叫做当小卡。我这边脸就是比这边脸长得好看，因为脸偏。但是球大有的时候也会装杯啊，但是因为我自己是装杯大王，所以我跟球大也，球大会开飞机，我会坐飞机。小卡9月份有戏没戏啊？卢卡斯，小卡9月份有戏吗？9月份有戏哦。可能平时我的头发太普通了，大家注意不到我美丽的脸蛋儿。今天搞了个屎一样的头发，你的眼睛会下意识的规避丑陋的东西，就不自觉的看到了我漂亮的脸吧。海边有戏呀，有戏呀。我们都在讲海边怎么玩的，海边综艺怎么弄啊，我们都已经开始想了。我都打算去学游泳了。这2天买个卷腹轮嘛，搞搞身材管理嘛，海边就凭京城大师赛，我不是说物化大家啊，就凭我们这帮女的的颜值和身材，我圈圈、徐姐，对吧？小郭、王耿，还有谁？果冻估计不一定去，就说我们5个，比基尼一穿，海边一站，我的天老爷爷！知道的以为我们狼人杀录综艺，不知道的以为是什么国内顶尖财团来了，能带5个这么漂亮的妞。真的，绝对以为是国内顶尖财团来了。我们雪儿真的，我们5个这么漂亮，而且各有各特色，不可能是录恋综的。你看看那帮男的，哼。也不好说，恋综的男的。现在恋综很卷的，现在恋综男的也不丑的。我是恐龙服。不可能，王耿不可能选包得严严实实的泳衣，我已经发给他了。你们别听王耿骗你们。米色的桌面，然后下面是白的。就是这个。白桌的。哦，这个吗？这个汉尼斯。哎，不对，这伊达奈这叫。是那款吗？不是。给你们看看，我推荐给王耿卖泳衣的店。对，这叫汉尼斯。哦，就是他呀，汉尼斯。这只是他们家的其中一套，他们家的每一个泳衣都好看，都特别漂亮。人家看桌子。在教。有了没？我现在先去找柜子。柜子我大了。好看吧？完美。有怎么睡？这个桌子有1.6米的，直接就拿下。拿下。我操，这个椅子挺得劲儿。我也没想好。走吧，我们去拿一下那个柜子。走吧，我之前想穿那个死裤水，后来觉得有点太……小龟龟去前面逛了。我应该不穿连体的吧？我他妈1年4季，我这个纹身纹了800年了，见到我纹身的人不超过3个。我好不容易穿比基尼穿一会儿，我不得给我大纹身露出来？穿的连体的咋露啊？那雪儿呢？我这儿呢。是吧？看，老婆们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厨房。你们嫁给我以后，你们就可以每天在这个厨房给我做好吃的。好像你要做好吃的呢。我进来一瞬间，它就会被我炸掉。好的。连体的上厕所太不得劲儿了，你不能真尿海里。你得考虑到海边。
全屋设计，宜家还提供设计服务是吧？哪里？他让我绕到城区去买快递。这不迷路了吗都 ？Hello。要买件不送那个。圈圈在上海呀。然后我直播间我新买了好多灯，我直播间准备把我的背景完全换掉。我买了巨好看的灯，期待不？我也买了好多张，他们帮我配了好多张。我可以送你一个这个零食架。我家有好多东西在家。嗨，身在福中不知福。早。它是最贵的，到时候2万块钱。买个那种小柜子放到直播间的后面，摆装饰品。水门背景布，兄弟们，我嘴上说着我是对男人已经失望了，但是我不想来，好不容易来个老头儿把他吓走，兄弟们。这是餐厅，这餐桌能要你妈3000？就这木头板子，哎，不是这木头板子能要3000块钱？凭什么？那你说另外一种，这要3000？什么？不可能，这是土匪在抢劫。用一套金丝楠木。这是抢钱，兄弟们。怎么坐下了？我还要买一个双台的椅子。哎，没错，就是这边。我操，床区来了。Come on， 老婆。送你一个。我就觉得你特别应该搭一个这个。我你那天他妈应该把我呆了，吓人！我以前直播间的床就上面那个床头，我自己找公司管理给我订了个大皇冠下去，放的疼嘛，我惊呆了。我每天睡觉都担心它会掉下来把我的脸砸烂。哇，这个床也太可爱了！这是小宝宝睡的床。小宝宝一定要跟爸爸妈妈睡吗？不用啊。对吧？那他再小也应该出去睡。那爸爸妈妈有爸爸妈妈的生活啊。 1、2岁啊，1、2岁，有时候会妈妈会放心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还有什么？妈妈晚上忙得很。那可真忙。忙得很，忙得很。哎。这小床也太小了，太忙了。我不忙，我跟他结婚干什么？我。牌子是吗？对，2个牌子。这牌子更这贵。太软了。对，这双800。哎，王哥呢？它更密嘛。想要个乳胶枕头，感觉这2年又不流行了哈。头几年都可流行的乳胶枕头啥的，这2年又不流行了。我老婆都没买。得劲儿不？这个好洋气。嗯，就这个，就这个柜子。我朋友好像买了一个这个。你看，可以放首饰这一层。可以。我操，一个单亲父亲15连麦，怎么办？爱情老头来了。马姆6斗柜是6个吗？1、2、3是。这个柜子它也不可能的，这他妈以后孩子肯定是男的带，这女的都累死累活的，都生出来了，还他妈啥还得管，不可能管不了一点儿。这是沙发床吗？你看人家保镖他巨高。我操，这也挺得劲儿。小锅好像跑丢了，哈哈，你才发现吗？等到王哥买完我就下班了，我们就拍了。小锅确实跑丢了，
他应该去上厕所了。小公吗？他去拍照了，你刚说了。哦，他自己去拍立得了。对。哎呦，我这三眼皮儿太性感了。那他这买这一套不便宜呢。不便宜，他订的长约，所以他可以。长约是多久？3年。所以他可以好好收拾一下。哪还有3年的合同啊？租房子有3年5年都10年都有。拿捏。然后你可能，像这种长约合同有不好的点是，万一房东那边突然想卖房什么的，那他违约呀，他赔钱啊。赔钱嘛？那你自己你的心思就很烦。你买了各种东西，住进去半年1年，然后他。王耿说从网上买的东西有甲醛，在宜家买就没有吗？你可以闻得到的，然后相对。甲醛这玩意儿能闻到吗？这发型是清纯小兔。今天直播的是水源。宜家的没有，那宜家的咱们不可能买的是样品柜吧？他也是要给我们一个新的柜子吧？对啊。那新的柜子放到仓库里不也有甲醛吗？我以前家里那个直播间就有很多甲醛，然后我就买很多那个去甲醛的那个什么活性炭，有，我后来测了一次，真的少了特别多。宜家尊都没有，那我也没有什么要买的啊，最近。沙发。我家那沙发还行。那沙发睡的话还挺不好的吧？哎呀，那就不睡嘛。让你家里来人睡。我阿姨走了，我真想直接给她买个床垫，但没地儿放。最近新出了一个整容项目，就是之前流行这样开眼角，这样把眼角开，显得眼大什么的。现在流行什么？流行这样把这个眼角包住，为什么这样显得幼态？好了，全都好了，全好了，那我准备下班了。你问问小郭在哪？那个眼角，之前流行开眼角，现在流行包眼角，算了，看不上去。那我准备走了，包眼角会逗眼。小郭来找我们，我们去哪一层拍啊？我们问小郭在哪层，他货架那层。走。表哥带不了你们，我们都要拍照片。我们拍完了，晚上回去见吧。晚上回去还上班呢，反正。好不？晚上还上班？那当然了，那也不耽误。好的，会不会晚点见了？你们去看小时赛吧。